化仁国小的这一场食农园游会，除了带领小朋友们认识吉安四宝，幼儿园和各个班级呢都设置了农产品摊位，学校也安排母语闯关活动，让小朋友们在吃喝玩乐的日常生活中可以认识自己的土地。位在吉安乡的化仁国小推动食农教育长达四年，为了庆祝即将到来的儿童节，一日上午特别邀请吉安乡农会合作办理食农园游会，以食农为核心，将农产品融入摊位或者闯关体验活动，有包水饺、做春卷等，让小朋友从小认识环绕身边的农作物。今天的所有园游会，其实孩子们都在各班自己创意发想，自己要贩卖或者是设计闯关游戏的一些设施哈，所以小朋友都要以食农为核心，然后去设计他要贩卖的食物也好，或者是闯关游戏。那今天很特别，也配合我们的母语课程，让孩子用自己的母语去认识平常我们可以吃到的一些食材的名称，那把它变成一个闯关活动。我们是希望孩子增加自己的生活体验，然后也认识家乡的在地农业，然后进而呢，在自己的生活当中，他可以明白自己生活贴近的一些生活经验，可以今天透过这些学习，可以很深刻的跟自己的生活深刻的结合这样子。当中也包含闽南、客语、阿美族、泰鲁格族以及布农族语教学，要教导小朋友怎么念吉安四宝的母语。我准备了四样东西跟生活有关系的，特别是吃的，然后再从这个四样当中让学生体验到说，这个时候这个字母要说什么，这个比方说这个米要怎么发音，因为米是离不开我们的那种生活嘛，所以我就提出四样，米、芋头还有葱，还有那个龙溪菜，这样这一次教的是在食物上的那个食材上的教学法，不管是在母语也好，在任何的科科领域也好，有这样的那种闯关游戏是对小孩子是会提升他对这个语言的兴趣跟乐趣。园游会由幼儿园带来表演揭开序幕，也让参与家长自由打赏，而打赏所得11000多元也全数捐赠华联家福中心，期盼让孩子尽绵薄之力关怀弱势。校长表示，希望透过园游会让孩子从小认识家乡丰富的农作，也透过课程更加认识土地，亲近彼此。记者蒋邦彦吉安乡报道。